娱乐至上，小麦解说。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之前波狗杯的比赛。这边我们看到了是英匪和000的随机大战，然后这边蛋总是随到了 UD 在左边，右边的话我们看到了是蓝色的人族英匪。好的，那我们看到这个摩托争霸三的比赛，昨天的那个视频也是引起了一些误会啊。我其实在视频里也说了，就是今天的视频的声音可能有点不一样啊，就是因为视频是我就昨天前天晚上有点回家有点晚，所以没来得及做视频，然后的话这个早上起床啊是做的视频，所以的话这个导致声音不是特别的好，跟大家说一下。对，很多人都说我是不是感冒了，其实不是感冒了，没有感冒，吃了肉松饼的小歪怎么可能感冒，对不对？其实最近我并没有吃肉松饼，都吃了很多牛肉粒，牛肉粒那边自己之前弄了10包啊，吃的也是已经吃两三个礼拜了吧，真的是现在还有两三包没吃完，太多了。因为上次之前有一个云南的朋友，他买了20包牛肉粒，然后呢我帮他发了两个地方都是云南的，然后呢 我自己发错了，有一次发给自己了，然后后来也没办法自己就吃了吧。然后家里面现在还有一箱的零食，我回头看一下，看看有没有什么好吃的零食跟大家分享，拍拍照片什么的看一下，好吧。好，蛋总这边是一个科技 DK， 前期树 DK 稍微去骚扰一下，而这边的大法师呢是正常的一个开局。礼拜天的话不出意外会有3场的魔兽争霸三视频更新，因为我礼拜天礼拜六晚上这个回家比较早，赶紧的是做视频，应该问题不大。这有3个魔兽三视频，会有一个炉石的视频。应该说最近炉石视频的点击量也是在稳步的增长啊，之前是只有5-6千的点击啊，现在已经有10000了，也就是说有很多的新的观众在看到小歪的解说。然后我也是最近比较努力，希望能够自己的炉石视频也做好，跟魔兽争霸三一样。对对，毕竟也是一脉相承吧。好的，我们看到这边是大法师过来，第一个点位是门口的小点，然后 DK 的话我觉得还是不要搭理这个福特曼，福特曼还是不足为惧，影响不大。哎，我不知道我怎么感觉我脖子被扭了，什么情况。好的，这边大法师是宝物是库甲加，这应该说是大法师前期最渣的一个道具了，不管哪个道具我觉得都比这个库甲加好，对，真的是一个最渣的一个道具。 DK 这边也是直接往这个方向跑，看来也是想着你待会儿一定要练这个雇佣兵营地。大法师现在这个练完第一个点位以后是怎么一个路线，福特曼在持续跟上，然后神秘之塔也补一下，家里面反正是冰塔，然后的话第二个通灵塔并没有急着升级二本科技啊。英飞这边也是先把骷髅给赶一下，骷髅也是比较着急啊，什么情况，怎么一直不开矿啊，你是要闹哪样。好， DK 这边在等这个大法师，你肯定要来开矿了，我知道了，对吧，你肯定要去练这个级的，所以我也等着你，我不怕你不来练啊，我不怕，真的不怕你，你肯定要练的，我相信你，我对你有信心。好，大法师这边开始练雇佣兵营地了，那这样的话这农民过来啊，先打醒这边野怪，然后的话啪，黄皮这边抢到，但我这边也是抢到这边英匪的黄皮，这个黄皮被抢掉还是比较讨厌的，比如说抢到以后你再过来驱散你水元素你怎么办，啪啪，它的作用啊，也就是驱散掉你2把水元素，能驱散到2把水元素，基本上它的历史使命也算是完成了啊，漂亮！一个地方是 C 到了这边关键性的5级怪，啊，大法师打了个蓝牌，但大法师被敲了一个被动晕，我的天，好难！大法师直接被逼出 TP， 哇，这场比赛英飞应该说是现在非常劣势的一个局面了，哇，这场比赛现在局面是非常劣势，因为前期大法师的这个黄皮也被抢掉，所以现在大法师一旦没血的话，没有办法进行补给，道具倒是不错，那现在这样一场比赛的话，大法师。英飞已经陷入到了一个非常劣势的一个局面，很难打了，对，这场比赛已经很难打。 DK 这边拿了绿皮2级 DK， 对，已经是到达2级 DK， 而英飞这个时候现在大法师的是惊弓之鸟，选择去另外一边的雇佣兵营地练级吗，换个思路哦，升级二本科技了，我们看到英飞这边也是单矿跟这边的这个蛋总较量，蛋总这边还不知道，他一直以为对方要开来开矿，蛋总这边等着等着你来开矿呀，哎，这个水元素照有点问有点问题啊，待会儿会被驱散，不过又会被净化，但是的话因为这边能够买黄绿皮，所以问题也不会特别大。对，福特曼过来是先 A 一下，好，黄绿皮买上，这样的话哎，这边这个水元素一直没敢动，你看到没有，因为这个水元素也是一直很冷静啊，差不多 OK 了，然后赶紧是做一下输出，大家看到这个细节啊，这个细节怎么样，不被净化，对，这个细节还是很到位的。打魔兽争霸三，哎呦，打又回啊！英飞说：“天不带我还不错，老天带我还不错。前期是有点稍微没血，但是有了这玩意以后，自信心就强很多，又有黄皮，加血什么的毫无压力。大法师马上到3级 ，D
但我这边现在是完全丢失了对方大法师的一个方向，不知道对方在哪里。哎，似乎双方哎，这次应该能看到了，应该能看到这边的，应该能看到这边有个伏特曼残血。好，还是过来继续练这个蓝胖子。哦，这边我们看到 DK 过来，对 DK 当心一点，我觉得这个还是可以正面刚 DK 啊，怕什么？绿皮也过来，这一波音费是看到这绿皮了，网住这边那个蜘蛛，先打蜘蛛吧，我觉得会更加实在一点。蜘蛛居然被网住了，那这个重点照顾一下这边那个蜘蛛。好，黄皮这边绕过来，黄皮的蓝很多，哎，骷髅点掉，伏特曼能走先走掉。这边一直是用一个农民的争吵，防止鹰匪偷偷的两线开矿，蓝很多啊。迪克这126点蓝，126点血 ，A 一下98点血 ，C 啊，不 C， 浪费了。好，大法师过来把这点给练下来，这边还差一点点，马上到两级的水元素，所以到这边也是强行练。哎呀，这边 DK 是来不及了，大法师刀一剪。好的，那这样的话两级水元素一招，再点你的这边的骷髅，先点骷髅再点 DK， 先点骷髅，对，我觉得点骷髅会好很多。好，紧着伏特曼往后面拉一下，这边这个黄皮当心点，黄皮要被人家一发 C 了，啪一发 C 干掉，对，黄皮肯定是要被人家一发 C 的节奏了。好，那这样的话两级水元素在这的战斗力来说还是比较的 OK 的，还是比较 OK 的。这边顶着伏特曼吸引一下注意力，顶着伏特曼现在是战斗力很强，骷髅再招下 DK 已经是被打残了，那这个点的话应该说不敢再轻举妄动。而英菲这边的话也是采用了一个单矿的一个打法，这套打法应该说其实很难打，但是在前期的练级，在低度点位练了比较失败以后，第二组点位雇佣兵营地练的是非常舒服的，就练得很舒服，并没有受到骚扰。现在的话大法师已经升到三级，装备也不错，但是还是有问题，毕竟单矿的不单单矿的单矿就不像是两矿，单矿还比较难打。哎 ，DK 过来是漏捡个桃子，对，还是想要来杀这个伏特曼，这伏特曼有这么好吗 ？DK 一发 CC 掉这个伏特曼 ，DK 当心血量已经是被打残，只剩下80多点血。因为家里面阿英雄选择山丘，然后直上三本科技出铁匠破，单矿对单矿，蛋总不知道是否擅长 UD 单矿打人族的一个打法。经常看到蛋总这边打人族开矿倒是有多见，但是亡灵他蛋总的亡灵呢，也并没有说想象中那么的强大到无法击破啊。蛋总的人族跟精灵，我个人认为是那种神一般的存在，但蛋总的 UD 并不是那种神一般的存在，只能说是很强。对，很强跟神一般存在是不一样的概念啊。大法师这边是现在没来，打了一个电盾，电盾我觉得作用不是特别大。现在是有两个蜘蛛，三修要赶过来，有三修的话这个 DK 的走位要当心一点。然后家里面的话铁匠铺跟三本科技都在摆一下，现在鹰匪这场比赛也是不准备开矿了，单矿的一个路线。当然他前期开矿也不好开，当时的局面也是的确不适合开矿。大法师终于有一个水元素了，好，有个选手会好一点点。三丘这边拿上蓝牌加回二，外加这边的一个装备，各种装备都给三丘。然后大法师，哎，这清醒为什么不给大法师补一补呢？对吧？大法师还是可以补一补这个清醒。哎，双方又要在这边遭遇了，这白胖子收割掉，宝物这边看一下，这蓝胖子是谁的？部队虽然还是很多，有四个骷髅，有三个蜘蛛，加一个绿皮，外加两个英雄。对，这一波我们看到，因为这总体来说，鹰匪的部队很少，鹰匪部队不多，一锤锤到这边的绿皮，顶盾顶起来。电盾一加，哇，这个电盾突出个酷炫，直接将这边的绿皮给秒掉。三丘这边持续往前冲，有回啊，三丘的回复能力比较强。现在我们看这边这个五级蓝胖子，啊哈，漂亮，这一发 C 又 C 掉了这个五级蓝胖子，大蓝瓶，水元素招出来，大老师将这个大蓝瓶还没有吃掉，哎，又把这个点给练掉。我觉得中优先还是要把这个亡灵这边解决掉，锤住 DK， 当心 DK 血量，电盾一加，哇 ，DK 这边要交 TP 了。往前走，对，第一时间就要交 TP， 这个要是再犹豫一下的话很有可能蜘蛛要死掉，所以还是能撤就撤吧。点一下没点死这边的一个农民，电盾的一个山丘强还是有点强，但这一波中期的蛋种也不亏，刚刚是 C 掉了一个关键性的五级怪，所以山丘的这个等级啊也是比较的低吧，并没有能够升到两级，否则的话这个点至少能混个两级是问题不大。因为这边现在是一个三本的一个飞机加上一个骑士的一个路线，他也知道对方肯定是一个蜘蛛加毁灭的一个路线，那我这边就蜘蛛加骑士，蜘蛛加这飞机加这个骑士。但是我们也知道这个打法非常的难以把握这个时间点，就比如说你飞机要出多少，然后你这个骑士要出多少，这个是对人族来说是一个需要去掂量的一个事情。好，三丘这边把这点给练了差不多，不敢练了，对方来了抓一发 C 又干掉了一个伏特曼，一个这边是找找这人到三，大法师都来的话还行，砍一砍骷髅还是不错的。民兵拉上，然后的话飞机的话研究好炸地，这飞机作用现在还不是这么明显。三丘过来有锤了，锤到 DK 没有保命道具，冲上去，雷奇这边是有个诺敲地板一敲，反过来杀这边那个三丘，三丘这边有点招不住了，来避难回去，看得很清楚，对，当时大法师上有个避难，所以我们看到这三丘走位也是比较的
比较的拼啊，要是没有这个哥们的话估计不敢这么冲，甚至是绕到后方来，有个绿皮被挪了一下， DK 这边被罩了一下， DK 先撤，对，很危险 DK， 所以还是先撤 DK 吧。然后后排的话，这边的英雄甚至是当心一点点，没有三区的话始终是很难击杀对方单位，因为这波我觉得还是要冷静点，不要跟对方硬刚，这波硬刚没什么意思。家里面的话，这个毁灭者应该是已经研究完毕，然后英菲的飞机应该已经攒起来了。其实对英菲来说，他现在就是部队地面上有点稍微空虚，你也看到除开一个两三个英雄就没有什么兵了，福特曼已经全部死光了，但只有出骑士，但骑士的量又没有攒起来，现在一个骑士都没有，只有飞机。飞机的话，对方如果说不出毁灭的话，你飞机就没有，但是你又不能不出飞机，所以这是一个人族很难去把控平衡点的一个事情。如果王林这边纯爆这边的一个蜘蛛啊，你飞机就白出了，不单单飞机白出了，你还出了两个铁匠铺啊，这都是要钱的，这都是资源啊。好，这边把疯狂点位练下来， DK 这边没有保命道具，哎，飞机过来先看到了，对，蛋总家里面第一时间研究蜘蛛拉网，这肯定是这样一个事情。好，民兵加上这个骑士，那这一波的话我们看到蛋总也是非常机智，果断先往后撤了，不跟你打，先不局，我等我研究好这个蜘蛛的一个拉网，我再跟你进行一个较量，你别慌，你别急，你别这么急吼吼的。三英雄来了个小黑，哎，你这边是三英雄加上一些水元素，我这边可是正规的蜘蛛加上毁灭那个部队，骑士这边现在只有一个，赶紧得绕一圈，这个时候不好打，这真不好打。这个时候对于这边的英菲来说，他的部队啊一直是比较少，只有两个骑士三个英雄，可以继续练练等级，等级还是比较关键，如果说等级能上去的话还是可以有机会一搏的。现在这边是一二三四个毁灭，四个蜘蛛加一个两个三个车子，一个变成毁灭了，然后的话准备去这个英菲家里面压制，因为人族是一个单矿的一个打法，所以的话他家里面没有什么防御塔，这个家里面是非常空虚寂寞冷的。好，大法师四级有个大蓝瓶，这东西是很不错的东西，但是现在这个家啊也是有点稍微的虚，真有点虚。这个地方呢这么多部队点在你这根塔上，这个塔瞬间要被点掉。大法师哎，一本人品说啊、哦、捡起来，好的，这本人品说很赞啊。这边我们看到现在飞机的量还是很多，民兵全部拉出来往前这一波，看看英菲能不能这一波反扑了，这是一波机会，蛋总这边没有 TP 了，看这边兵甲接上锤住这边Lich就走掉，哎呦，三舅被沉默了，我们看到小黑这个沉默非常酷炫，非常酷炫，继续操作一下，来往前追，现在这边锤住了一个蜘蛛，你发 C 顶一下，不顶吗？不顶的话就蜘蛛是哎顶一下顶住了，继续往前追，毁灭也是扛不住这飞机这边继续 A 这个毁灭，蛋总这边且战且退，这蛋总非常擅长的一个方面啊，就你看这飞机真的是被对方蜘蛛操作了很惨，民兵继续往前冲，又是一个 Nova， 一个升到四级，尤其身边升到三级脚敲地板，三修这边还有蓝吗？还有蓝，民兵变成农民，三修注意一些血量，这边看这个 DK 的位置， DK 当心血量有个无敌 NC 连击先秒三修，三修这边避难回去，好的，但这边 DK 这样的话也杀不掉，顶起无敌，圣骑士这边也是被沉默住，有很多蓝，圣骑士这边那个这个圣光要当心一点放一下。这一波的话我们看到冲得很凶，但是自己的损失很大，英菲这边冲出来并没有能够给对方英雄进行一个围杀或者怎么样，只是死了一些蜘蛛，那这样的话蛋总这一波是大赚，一路撤一路撤一路赚你便宜，一路最后的话英菲这边是打不出去了。现在是一个两个骑士研究一下驯兽术，对方的这个毁灭部队又来了，又绕过来再跟你来，飞机量五个一直是没有办法把毁灭给清掉，吸掉这边的一个避难的一个效果。好，圣光一下赶紧解救出，哎，三舅这边收卡里面了，这不会这么悲剧吧，真的这么悲剧啊，有必要这么悲剧吗？再避难一下，哎，换到这个位置，好，这个位置还可以，那这样的话稍微避难了一下，飞机这边打这个毁灭，这毁灭要死了，飞机毁灭，这毁灭真要死了，毁灭被清掉了，我的飞机真猛啊，反补掉有点猛啊，蛋总你这个还反补，这打毁灭还反补。好，圣光一下敲地板，敲掉了这边的蜘蛛跟 DK， 来看能不能秒一秒这边的 Lich 什么的，没有保命道具，蛋总这边英雄也是比较的奔放，又是个圣光，这个时候只有冲啊，没有办法了，不冲就没救了啊！将这边的大蓝牌扔下，再吃下大蓝瓶，狗也拉上了，蛋总这边也是跟他拼了，不准备撤，这一波就是跟你干，就是跟你干，毁灭这肯定不飘了，先把你飞机往下来，然后的话地面上的话就是对方水元素比较猛，锤住这边的一个 Lich， 再往后撤 ，DK 这边现在看了一下三球蓝还很多，又是脚敲地板，看看能不能杀这边 Lich， 哇，这骑士。避难回去自己的一个骑士，那这边又是一发 C，DK 还有最后一发 C， 三修被沉默住。好，打这边的一个蜘蛛，因为这边我们看到英菲也是出了点这个飞机啊，导致这个资源其实是浪费的，因为飞机大家看到现在飞机没什么用，
只是对方送经验的一个节奏，根本没什么用，飞机根本不屌你，对不对？而对方的这个毁灭的不漂亮，主动型在对方身上，我觉得飞机如果说能变身变成地面上一个兵种的话，就牛逼了，那不能的话就基本上没什么用。所以现在我们看到这场比赛蛋种的话毁灭就飘了一个，英飞他不得不出飞机啊，他不出飞机不行啊。有人说能不能在等对方出了毁灭以后再出飞机，那就来不及出了好不好兄弟，对不对？所以现在这个局面就人族的资源很难把控，看来这场比赛蛋种这边应该要把英飞给秀死了，这没办法，主要是蛋总这边也是知道你人族的所有的特点，也很了解你这种单矿的打法，你出这个飞机就是浪费资源，那没办法不得不出。现在这边我们看到只要英雄不死，我觉得问题不大，杀两个蜘蛛什么的不影响问题，迪克现在没蓝，一定要杀猎奇，我觉得猎奇一定要杀掉，不杀掉猎奇这边农民又全死光了。好，现在飞机全部被拿掉，对，敲中你一锤，锤住骑士往前冲，三个骑士，对方有兵甲一发 C， 迪克这边最后一发 C， 大法师的这个蓝很给力，死元素很多，但对方一直在往后拉扯，点掉这边小狗，又点掉小狗，三修注意血量，圣骑士这边应该没有圣光了，又是一条狗点掉，一锤给到 DK， 三修就跟骑士都被打残了。这样的话我们看到现在对方的部队越打越多，蜘蛛又往下一轮飞机，就拿你经验，这飞机也是真的经验蛮多的。好，然后差不多的时候我又飘毁灭了，你说这英飞真的是很纠结，我们看到这样一场比赛。好吧，那我们看到英飞这场比赛在前期练级的时候呢，是在第一波练级的时候是也是埋下了这场比赛输掉的一个伏笔啊，很难打，对，第一波就打成这样的话，后面真的是已经在一直在努力翻盘，但是最终没有能够翻盘。因为我们看到蛋总显然对于你这种单矿的一个三本打法也是非常了解，也是蛋总自己可能也用过很多次，也知道哪些是发了一个软肋，所以蛋总始终是跟你进行黑炭撞，然后的话我毁灭也飘了不多，就让你呢不痛不痒，对不对？最终的话你那边浪费资源，而我地面的这个蜘蛛部队显然要操作起来要比你骑士要简单。好的，也是恭喜蛋总拿下了本场比赛，我们下场比赛见，我是小歪。